春节刚刚过去，娱乐圈就又恢复了以往的热闹。春节档电影打得火热，桃色新闻更是一个接一个。开年短短几天，就爆出了许多恋情瓜。有人87岁新恋情曝光，被朝爷孙恋；有人婚内出轨骗钱骗色，还被实名举报；有人被爆出脚踏多条船。蒙琪琪自曝丈夫出轨且感染 HIV。凡尔赛这个词在最近几年非常流行，但却鲜少有人知道凡尔赛鼻祖是蒙琪琪，一位靠炫富秀恩爱火出圈的作家，最火时登上吐槽大会第5季，但他的凡尔赛文学让许多人都直呼受不了。没想到刚过完年，蒙琪琪竟自曝她和老公已经于2021年离婚，并且她口中的前夫是一个非常不堪的人，10年婚姻5年背叛，同时出轨多人，还染上了一身病。据蒙琪琪爆料，她和前夫在2021年离婚后曾在一起了一段时间，直到她发现前夫还同时和另外3个女人保持联系，蒙琪琪才彻底觉悟。前夫完失踪后，被他骗过的那些女孩统统找到蒙琪琪，并且声称已经被卜先生蒙琪琪前夫感染。曾经在蒙琪琪的笔下，卜先生是一个完美的霸道总裁，然而现在曝光后，大家看到的是一个抠门、不负责任且变态的渣男，真是令人唏嘘。好在蒙琪琪认清了现实。马蓉疑似有新欢。2016年，王宝强马蓉离婚案闹得沸沸扬扬，一个老实巴交、宠爱妻儿的男人惨遭妻子和伙伴背叛，全国观众的心情几乎都是天理何在，全部站队王宝强。事情过去6年多后，王宝强已身价过亿，与女友冯茜感情稳定，事业爱情双丰收。今年一开年就成为热门人物，在春晚上带领杨紫揽下收视率最高点，可见他的影响力度不一般。那么此时的马蓉怎么样了呢？刚过完年，他就在社交平台上高调地晒出自己做的年夜饭，海鲜红酒应有尽有，年味十足，给人一种妥妥的贵妇感，比王宝强可要高调多了。不过也有细心的网友发现，马蓉在与家人喝酒碰杯的时候，与他紧挨着的一只手格外扎眼，显然是男人的手。因此，不少网友猜测马蓉是不是有新欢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马蓉自从和王宝强离婚后，时不时的闹出一些幺蛾子，但从她的状态来看，心理素质超强，从来不畏惧镜头，越来越有明星那味儿了。87岁赵世曾再爆新恋情。在香港，港星中有谢贤这位风流人物，曾与小49岁的女友 Coco 同居12年。而香港富豪中有一位比谢贤还风流的少女杀手，她就是地产大亨赵世曾。近日，87岁赵氏曾携一位美女现身香港街头，新女友看起来大概在30岁左右，身材高挑，穿着黑丝的大长腿非常吸睛，手中拿的4万元的包包和千元围巾都是奢侈品。两人走路时一直十指紧扣，红色外套看起来也非常喜庆，不知道两人是不是商量好了这么穿的。这样高调的秀恩爱，真的是撒了好大一波狗粮。早在2004年，赵世曾就曾公开表示，他交往过的女性超过1万名，这其中不乏有许多女明星和模特，还有一些金发碧眼的美女。有时候一天要同4名女性约会，可以说是非常忙碌了。2010年，赵世曾还曾在家里的别墅举办选美大赛，邀请了19位中国小姐大赛佳丽参加，那场面堪比王思聪的 Hello 女神选秀。只是赵世曾这么多年来一直秉承不婚主义，不知道如今这位新女友又能陪伴他多久。周迅疑似再婚。大年初一，有媒体拍到影后周迅与小男友一起回家过节的照片，两人打扮低调，光看外形完全看不出两人相差13岁，只是一起回家见亲朋好友的举动，不免让人猜测两人会不会是低调的结婚了。周迅与前夫高胜月已经离婚2年多，前男友李亚鹏、李大齐、王朔等人也成为过去式。在他众多著名的感情中，与卓越的这段恋情算是最低调的。两人从2021年相恋，除了偶尔被拍到一起同行之外，两人也鲜少秀恩爱。本以为周迅只是玩玩而已，结果她先后2次带小男友回家过年，每每同框都是一副小鸟依人的样子。想来周迅对这段感情也是非常上心的。
值得一提的是，周迅的新电影《无名》正在热映中，而关于两人最大的问题就是身份差距太大，一个是拿遍大奖的影后，一个是名不见经传的吉他手。但如今周迅已经48岁，不知道两人何时会宣布好消息。5. 前国足吴兴涵被实名举报骗钱骗感情。最近几天，吴兴涵出轨成为中国足坛最大的桃色大瓜。事件的起因还要追溯到过年前，当时山东泰山对阵浙江队的足协杯决赛，一陌生女子在场内大喊山东泰山17号吴兴涵，骗钱骗感情，一时间球场混乱不堪。那名女子被保安带离了现场。当时由于现场人太多，很多人都没将这件事放在心上。而吴兴涵比赛结束后，又晒出了一家3口的合照，力证清白。直到那名女子自称晨晨晒出实名举报的视频，再次状告吴兴涵骗钱钱感情，刻意隐瞒自己已婚等一系列的事情，吴兴涵出轨一事才引发关注。之后，吴兴涵晒出一段报警的原声视频，当警察询问他与晨晨发生过几次关系，他回答肯定有10次，婚内出轨已经实锤了。然而，这一举动彻底激怒了晨晨，他怒称吴兴涵撒谎，自己有开房记录作证。大年初6的晚上，晨晨整理一段长达几千字的长文，其中详细记载了他被吴兴涵骗钱骗色的过程。两人的丑事被他妻子发现后，吴兴涵曾想让队友戴琳背锅。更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吴兴涵抠门到生活用品都是女方掏钱，而他的妻子也明确表示吴兴涵出轨已成常态，事发了都是由自己善后，真是震惊了许多人。6. 杨迪与相恋16年的女友分手。大年初4，杨迪在与杨天真连线直播中透露自己恢复单身，语气平和轻松，像是已经分手有段时间了，就和没事人一样。众所周知，杨迪和女朋友从学生时代就开始相恋，两人一共走过了16个年头。杨迪曾在很多节目中大秀恩爱，并且立下了深情人设。杨迪曾在节目中透露，他当时错过了一个很好的机会，两人差点结婚了。当时主持人还追问杨迪有没有给女友承诺，有没有娶女友的打算。当时杨迪的回答可以说是满分，他说：“我一定会娶她，我不会再和别人在一起了。”然而，誓言还犹言在耳，两人却分手了。根据杨迪的年龄推算，他的前任也到了奔4的年纪了。试问一句，人一生又有多少个16年呢？而针对网友们的猜疑，杨迪也做出了解释，他表示这次分手与离婚无疑。如今事情过去3天，愈演愈烈，有人认为杨迪白白耽误了女方16年，也有人怒骂他渣男，但总而言之，他的深情人设是保不住了。7. 杨丽萍、李玉刚一起过春节，举止亲密。1月23日，歌手李玉刚在社交平台上晒出和舞者杨丽萍的视频，两个不同次元的人一起过年，属实让人没想到。之后，有网友在大理的街头偶遇李玉刚和杨丽萍，并晒出照片。从照片来看，杨丽萍身着民族服饰，身材苗条，修长的指甲非常扎眼，而她身后的李玉刚身姿挺拔，看起来非常儒雅，只是脸庞有些臃肿。不仅如此，两人已经独处多天，在单独合照和逛街时举止非常亲密。杨丽萍一直亲密地挽着李玉刚的胳膊，而对方也没有觉得不妥，不知道两人是否已经悄悄地在一起了。8. 泫雅金小钟复合。大年初6，据韩媒报道，女爱豆金泫雅与前男友金小钟已经复合，两人国内外的行程也是一起出行，而距离两人宣布分手才过去了2个多月。当初金泫雅不顾大好事业，被公司解约，也要坚持公开与小男友金小钟的恋情。因为两人的年龄和身份悬殊比较大，所以许多人都不看好。尤其是金小钟曾被曝光出轨5次的桃色新闻，并且一直靠女方吃饭。而金泫雅作为当事人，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分手后也是藕断丝连，如今又传出复合传闻，恋爱脑实锤了。9. 汪小菲脚踏多条船。大年初7，葛思琪刚刚开工就曝光了汪小菲曾脚踏多条船的事。在张莹莹与其交往期间，汪小菲接连在夜店与其他女性亲吻。从照片来看，照片中的女主角显然不是同一个。汪小菲被一群美女围绕，满屏香肩长腿，十分抢镜。
不知道一直以汪小菲女朋友自处的张颖颖，在看到照片后心里是什么感受？10. 李诞疑似新恋情曝光。近日，有媒体爆料脱口秀演员李诞疑似有新恋情。视频中，李诞与一神秘女子连续2天同进同出住宅，两人疑似已经同居，而这也是李诞离婚后首次被爆料有新恋情。这名女性一直紧跟李诞身后，戴了一个白色口罩，但精致的妆容还是可以看见，年纪大概在20多岁。结语：娱乐圈向来都是吃瓜圣地，像这些关系复杂的桃色大瓜从来都不缺。不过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理性吃瓜。2023刚开年就爆出这么多恋情瓜，想必之后只会越发热闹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